晒盐田，沧海重生变桑田。因为你刚刚手要把它带下来，所以再看一次。你要上来的时候，到底对哈，送紧。盐田结晶池淡粉红色卤水，清晰可见白色结晶波纹。冬季海风刺骨，蔡总桥照样收盐。池水带点粉红色，是因为有杜莎藻，它有很丰富的叶黄素跟类胡萝卜素。那这个就是藻类所代谢出来的类胡萝卜素的颜色。节气霜降后晒的是冬季双盐，结晶慢，含有海水多种矿物质。粉红色池水是天赐的礼物，增添昆布鲜味。天日晒盐是老祖宗智慧，但劳力密集。当日晒粗盐，每吨成本攀上5000元。澳洲进口盐1吨却只要800元。台盐考量成本，关闭人工盐厂。台湾300多年白金岁月被时代淘汰。嘉义布袋100年的洲南盐厂没幸免，荒废7年，蔡总桥复晒盐田。要废晒的时候，就是到处帮盐田拍遗照，就是因为知道他要废晒了嘛，就这边做个记录，那边做个记录。我还群认识很多年的老盐工，那他们那时候我问他们说要晒就来晒啊，让我会觉得说让我载大，不然就不妨试看一看这样子。沧海变桑田，人定能胜天，但天然环境并非说变就变。以我伫盐场的经验这已经这土地大这个土地都退咸去了，要恢复那个盐的感觉足困难。我真的是看不好这个东西啦，因为你这个可以，你这会生活吗？在地没人看好，光是克服土地公的第1张考卷晒不出盐，就花3年时间。但海水、土地、季风和阳光，却为海盐创造独特的风土密码。氯化钠，钠是咸味，钙是甜味，镁是苦味。那这些海水里的矿物质会为海带来第1层风味。藻类所代谢出来的氨基酸、碳水化合物跟脂肪，会为海盐带来第2层风味。那再来第3个条件是气候风日。冬季结晶是双盐，片状盐花微量矿物质丰富，春天3到5月才会大量生产。不晓得从哪里开始，是慢慢的有人问，想要买我们家的盐，那我们开始思考说，那它好像可以成为一个产业的运作。我帮厨师们上课，那是我第1次发现，原来我作为一个盐的晒盐的职人，我可以跟那个厨师们这样子沟通。我把很多盐摆出来给他们看，给他们吃。原来我要沟通的不是盐这件事情，我要跟沟通的是盐跟料理。小农常见困境，专注生产在地食材，却忘了沟通怎么在餐桌展现美味姿态。盐是无机物，所以如果去验8大营养素，所有的数值都会是0。可是我们的盐去验都有数值。天然海盐靠的是风吹跟日晒的蒸发，最后才结晶成盐。那精盐是在厂房型里面生产，然后像台湾主要就是用离子交换膜电透析法。它先用交换膜，然后让海水浓缩，然后最后再用高温高压去蒸发。8大营养素展现风味，验重金属是对消费者的责任。发展特定客群，日晒盐成为5星级饭店伙伴。我们使用的是热盐牛排，配上我们的碳烤时蔬，来自嘉义布袋的洲南盐花，带有比较丰富的矿物质风味，那质地上会比较脆口。饭店特设4盐师为餐点和盐提供搭配建议，不把盐当调味料，而是像酒成为佐餐美味。我们葡萄酒都会讲铁话，就是风土条件。台湾四面环海，就是海盐也是我们很好展现我们风土条件的一个产品，海岛嘛，所以我们上面的这个海盐是我们很在意要去呈现给搭配的一个重点。干贝或带壳海鲜搭配屏东珊瑚海盐，焦糖香气像昆布般提升食材鲜味。如果直接搭白饭也很好吃，就有那个直接是台湾卤肉饭的香气，酱油味道。我们有试了每一款盐，我们试到最后发现
炼化那种酱油味啊，跟咸味，其实跟奶油是绝配。这就是我们要如何把一杯好酒跟一个好的美食做一个 good marriage， 就好的一个结合。那盐也是一样，所以在这个成本上，我们比较没有这么的去抗胜了，因为你创造出来的价值是不一样的。这个盐如果严格讲起来，每1公斤都比牛肉贵。比起价格，迷人的是价值。环球影城的这个资深副总裁，他也是来我们这边用餐，他也看到我们台湾这个盐的这个介绍完之后，他觉得哇，原来盐有这样子不同的搭配，真的是 amazing。因为他 traveling around the world， 但是他真的是在台湾，光是这个盐就让他有一个很深的感触。风土萃出的滋味，本该是台湾骄傲。蔡种桥复晒故乡盐田，串联全台制盐达人。以盐为媒介，透过盐去跟人家谈台湾的风土、台湾的文化价值。那在我们家的这个手法底下，有呈现这个河流状的，会有很明显的甜香味。缸口盐封酿的是黑豆硬油，日晒让黑豆释出水分，表面的盐融化又结晶，熟成为琥珀色的硬盐。原本在我们看来可能是不会用到的东西，可是在它的眼里面是一个很珍贵的，有点像宝物的感觉，吸附了那个酱油的一个风味在里面，很适合拿来炒菜啊。然后可能我再把它磨细一点之后，它其实跟肉类像是猪肉还是牛肉会非常的搭配。盐艺复兴在全台激起涟漪。阿昌和孟芬夫妻档原本在台南工作，心心念念的却是回乡。直到冠军面包师傅陈耀训建议在地化，让他们找上洲南盐花，开发出招牌盐花奶油卷，才能回到布袋老家开店，终止南漂岁月。东石的余顺丰花生，然后义煮的桑葚，然后阿里山黑糖。面团揉的是家乡味，突破刚回乡，单日卖不到30个面包窘境，如今天天供不应求。他们还结合当地的乌鱼子，开发乌金酥。以前就是可能大家会就会称赞你，你面包做的好吃。回来这边就是他会记得说，你是嘉义布袋人，那你有做过什么面包？盐是延续生命必须的要素，最古老的调味料。尽管人们忘了它的重要性，但蔡种桥以盐承续，复晒盐田，永续环境，活化在地，找回台湾各地快要失传独有的美好风土滋味。